展成激光。接下来为大家介绍一下我们生产的手持激光焊接机。首先，我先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们焊接机主要使用的配件及附件。我们这款机器使用的是创新1000瓦的激光器和特裕的水冷机。我们随机赠送的配件有焊接铜嘴，根据焊丝不同的大小更换这个铜嘴，有1.2的，有1.0的，等等。是送丝机的初丝铜嘴，也是根据型号进行更换。这个是焊接手持枪的保护镜片，如果脏了以后可以进行更换。我们这款机器呢是具有清洗功能的，如果使用清洗的时候需要更换这个清洗喷嘴以及这个清洗聚焦镜片。棉签、清洁布以及激光膜是对激光器镜片以及头进行清洁保护使用的。这根数据线呢是对激光器读取内部信息使用的，它对激光器工作时的信息以及工作状态连接在电脑上一目了然都能看觉到。对客户随机赠送一套内6角扳手，一个护目镜，一个扁口螺丝刀，一个10字螺丝刀。我们产品的送丝机，这条线呢是送丝导管，这边直接连到枪头上，一会儿我会给大家安装在枪头上使用。下面呢，我来给大家介绍手持焊接机的安装及使用方法。打开这个钥匙呢，我们会看见内部。这个地方是安这个焊丝的，把这个轮卸下之后，这个焊丝就可以拿下来。然后上，再把这个上，然后呢，我们要根据这个焊丝的粗细来调换这个送丝轮。每个型号会使用2个送丝轮。这个送丝轮是分反正面的，这面是1.2的为粗细使用它，这面是1.6的焊丝使用的是这面。比如说我们要使用1.2的焊丝，我们就要更换这个1.2型号的送丝轮。这个1.2的型号要面向我们，把它拆下，把这个拧下来，把它取下，然后面向我们把这个轮换上去，然后上紧。然后这个压下来，然后这个合上，这个也是同样的方法。一定要更换2个同样的型号的送丝轮。送丝机的背面呢有2个插口，这个4个这个航空插头呢是插在它的送丝传输数据线。这个数据线呢是由焊接机主体出来一根线，我们插到这个部位上。这个呢，下边这个是电源线，它使用的是一个220伏的电源。我们直接插在插台上就可以了。焊接机的背面呢，最上面这是主控开关，下边那个是主电源的电缆，它使用的也是一个220伏的一个电压。刚才我们介绍过了，它是连接到送丝机上的一个数据线。下面这个呢是气体输入的一个接口，我们在使用氩气或者是空气的时候，要插在这个部位上。它使用的是一个6寸的气体管。我们这次使用的是氩气，我们要准备一个气体减压阀，这边连接到这个氩气罐，然后另一端连接到机器的进气入口，就是这个位置，这头连接到它上面就可以了。我们来介绍一下送丝机的安装。首先把这个固定轮卸下来，然后把这个丝放进去，穿到送丝口上。从这里绕出来，再接着这个轨道放进去，一直插到送丝管内，然后扣上轮儿，
这边这个同样方法扣上，打开电源关。这时我们来到主机旁，点击送丝参数，点击连续送丝，出现卡丝现象，及时按暂停处理锁帽锁死。我们为保证送丝顺畅，尽量把这个送丝管捋直，以免出现卡丝现象。当焊丝从这儿出现后，我们套上这个送丝帽，再取消连续送丝，把焊丝帽将它固定上，然后将它固定在焊腔内，找到合适的位置，用内六角将它固定上。这是我们这款机器的手持枪头，这个部位是喷嘴儿，我们更换喷嘴儿的时候就可以拧它。这个部分是调焦点，根据适当的位置调焦点，调到最佳状态。这个部分是保护镜片，如果是保护镜片脏了的话，我们需要把它拿下来，往上用力一拉，这个镜片就下来了，更换保护镜片，然后再安上。这是前保护镜片，这是后保护镜片，一共有2个是里边。然后我们用力按回去。这是我们这款机器的手持枪头，这个部位是喷嘴儿，我们更换喷嘴的时候就可以拧它。这个部分是调焦点，根据适当的位置调焦点，调到最佳状态。这个部分是保护镜片，如果是保护镜片脏了的话，我们需要把它拿下来，往上用力一拉，这个镜片就下来了，更换保护镜片。这是前保护镜片，这是后保护镜片，一共有2个是里边。然后我们用力按回去。这部分呢是聚焦模块，由于这个是全新未拆，这个是按钮开关。这个部分是它来安装焊丝机的焊丝管使用的，把它拧紧。我们的送丝管是从这个部位穿进去，穿到最佳的位置。这个送丝呢丝在这个凹槽下边。然后用4个的内六角扳手来固定紧，就可以了。这步我们打开系统，当系统打开之后，第2步我们再开水冷机。这个时候我要提示一下，就是水冷机不开的时候，激光器打不开，因为怕防止激光器烧损。这个工艺库在这里设置，在这里有很多工艺，然后。这个是调激光器的功率大小，比如说我们激光器是最高是1000瓦的，可以调到1000瓦，根据你的需要可以调。这是调激光率、频率、占空比，这是焊接模式，有连续焊接跟脉冲焊接。这个是摆动频率，这是摆动长度，这可以调送丝的速度，送丝的快慢在这里边调。我们可以根据工作台的远近，适当调整电缆的长度，然后把电缆的多余部分绑到这个
这个上面，然后把刀可以放在这里。电机使用完之后呢，可以把这个电缆盘到这个电缆舱内。现在这个机器状态呢就已经全部安装完成了。